后来，过来是这个环保署调查到全国的水库的水质，结果这个水质上好的是日月潭水库，那上差的是明德甲凤山水库，那外岛普遍拢无介理想。另外，要流入去水库的溪流，嘛有来做检测，结果有将近6成，这个大肠杆菌拢超过标准，所以要提醒乡亲，这个水一定要消滚才会当啉。这是苗栗的明德水库，景色真水，但是有谁知影讲这水内面到底的清气度如何？环保署公布全国水库水质监测，结果发现明德甲凤山水库的水上垃圾。集中在比较水库的水量比较小，然后它的自净能力比较弱的水库，或者是它可能那个蓄水量比较少。那像我们这次调查结果的话，明德水库算是比较明显，比较那个算是优氧化比较显著。全台有氧化水库除了明德甲凤山，也有台南的北河水库、镜面水库、阿公店甲丁清湖水库，总共6座。另外，环保署调查全国21个重要水库入库溪流水质，结果5成8大肠杆菌超标。不论这个水库的水质如何，所有的水库要进入到做自来水厂以后，这个自来水相关单位都一定会将水质处理到符合我们饮用水水质标准。但是环保署请大家免担心，水库的水伫经过净水厂处理了后，水质拢会达标。嘛提醒大家上好煮好滚，才去啉，才会当完全袂滚，加1分的保障。